很多朋友都非常喜欢吃这个鱼香肉丝，但是都有疑惑，里面明明没有鱼，为什么叫鱼香肉丝呢？我给大家解释一下，其实鱼香味型它是川菜24种味型其中之一，另外它是真的有鱼，但这个鱼不是在菜里面，它是在这个辣椒里面，这个辣椒叫鱼辣子。这一期就该分享的鱼辣子到底怎么做，顺便给他做几个菜来演示一下。首先来给大家说一下做这个鱼辣子辣椒，最重要两个演员，一个是这个四川的二荆条，这种红的二荆条，这可不是什么那种美人椒或者什么线椒，不一样，非常的长。还有一个演员啊，我端给大家看一下。在第二个演员就是这个活的这个鲫鱼，需要这两个演员来完成。第一步呢，我们先把这辣椒，教大家雕一下辣椒。如果是要做鱼辣子，像这种烂的啊，像这种有点伤口的，这些是不能用的哈，一定要把它雕出来。就是因为我们在坛子里面泡的时候，你的辣椒如果有损伤，你下去泡的话，它很容易烂。头稍微给它剪一下，但是你不要剪得太深哈，不然辣椒就被剪烂了。还有大家说这个叫二荆条，不是那种什么美人椒，也不是线椒，大家看一下，这种辣椒是比较长的这种啊。虽然我们现在是四川，但是这种辣椒是不好买的，因为我们在城里面，这种辣椒更多呢是在乡下，它拿来做什么郫县豆瓣酱啊、泡辣椒啊这种拿来用的。城里面更多是卖这种青的辣椒，我都是在网上买的。有这种曾经的旧伤的就不要了，因为它很容易盐进去就很容易烂掉。选那种头尾都是饱满的，这个商家我要找他，待会拍个照片给他。这么多烂的，好，这个辣椒剪完这个把子之后呢，我们给它清洗一下。如果你要下午泡，你就上午洗，直接把它晾干。这个辣椒长期泡在水里或者洗得太久的话，容易坏的。啊，这里呢就每一颗它都是饱满的，就不会出现什么泡出来是烂的这种情况。你看每一颗它是饱满的，你要选过头尾都要去观察一下有没有破损的地方。好，我们放在阳台上给它晾干。两个主角给它介绍完之后，接下来给它介绍一下配角。配角就是这个土陶坛。正常泡菜的话，我们用这个土陶坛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比较厚，并且呢，泡菜是尽量是不要见光的哈。如果像是用这个玻璃碗来泡的话，它会见光，并且它比较薄，温度它是不稳定的。现在土陶坛很厚的。兄弟们，我叫你一声，你敢答应吗？接下来教大家怎么挑一下这个土陶坛，这里面很重要一个细节哈，就是看它密不密封，透不透气。除了这样端起来看之外，还有一个地方是点上纸放进去烧一下就知道。我给大家演示一下怎么判断。我们在这个坛子的外面，这叫坛沿，给它倒上水，里面是没有水的哈。我们现在给它坛沿上倒上水，这个坛沿的主要目的是隔绝空气。好，接下来我把这个纸点放在坛子里面，如果它能把这个水吸到这个坛子里面的话，就证明它的密封性非常好。我点燃了，给大家试一下。好看，燃的好，盖起来，看到没有，瞬间就直接把它水吸了，没有了啊。如果这坛子的水都扯不进去的话，这个就是密封性不好。学到没有啊，学到没有，这是精华。好，我们选这个坛子，只要选到它不漏啊，它密封性比较好之后，还要做一个工作，就是什么叫退火，就新的坛子一定要退火。如果你不退火的话，你辣椒跑出来它是那种软的，就是融卡卡的感觉，一定要退火给坛子。啊，这个退火呢很简单，直接放入清水把它灌满，放在那儿放个两三天就好了，就是让这个坛子足够的吸满这个水。接下来处理一下这个鲫鱼。正常的泡这个鱼辣子呢需要鲫鱼，但是鲫鱼它是活鱼进去泡的。但是活鱼的话它又面临一个情况，什么它里面会有杂质是吧，这时候就需要两天时间让它在清水里面去喂养它，就不给它食物。接下来用淘米水再给它清一下肠胃，最后就可以了。来点淘米水，好，这个米呢稍微给它搓一下，到时候我们用到淘米水再来养一下鲫鱼，就可以更好的把肚子里面那个渣子给它清洗干净。接下来直接灌入淘米水。好，我们的淘米水呢差不多换个两次，每4个小时换一次，换两次之后呢，它整个鱼里面的肠道就比较干净。好，4小时以后呢，我们再给它换一次水，看其实水里面非常多的杂质。好，第二次我们给它换上这个淘米水，还是一样的给它养4个小时。好，这个鱼差不多养到4个小时之后呢，时间差不多到，我们先放一边，把这个坛子消消毒就开始泡。为了演示呢，所以说选用玻璃坛子，让大家看得更清楚一些。正常的我用土陶来做啊，就是土陶坛子来泡。这个是一个高度的白酒，我们先给这个坛子来消消毒。如果你用土陶的坛子，都是这种操作方式，只是坛子不一样而已。我们给它转一下，把坛子里面都给杀杀菌、消消毒。多久给它倒出来？我称一下，这个坛子是大概会装5斤左右，我先倒入3斤的水。这个是一个纯净水，我直接给它倒到里面。
因为待会儿我们还要装食材，不要装放太多哈，最多三分之二就够了哈。好，1500就差不多了。盐呢，正常情况水和盐的比例是15%到20%左右，我加至20%，这里有300克的盐直接加进去，这口有点小，我慢慢给它放进去。很多朋友还喜欢用什么这种川盐，其实它怎么说呢，就是每种盐它的这种咸度不一样，多少有些出入，你加个20%左右不会有太大的差别，稍微咸点淡点都没有太大关系，但是你不要太淡，太淡的话就你的辣椒就完全就是没有这种防腐的作用，很容易坏掉啊。当然太重了就咸得很，那就没办法吃。我们先放一半，另外我们封口的时候再直接给它放进去。我们加入50克的这个红糖，可能有地方叫黄糖，都给它加进去。红花椒，来3个紫姜，来点蒜。没有长筷子可以用个勺子给它搅拌一下，把这个盐啊糖让它融化起来。我们再放入一小包的这个香料。如果你没有做香料包，可以放什么？可以放点2片什么香叶，2片八角和一小段的这种桂皮就够了。接着我们开始把辣椒放进去，这个辣椒肯定放不完，因为坛子是比较小的，这里就给它做个演示。现在辣椒它是比较硬的，这个时候你不要使劲去这样去按它，很容易把它折断哈，因为它盐一泡它自然就会软掉，所以不用着急。比如你第一天发现它是硬的，你发现第二天第三天它软了之后，我们再去添加辣椒就好了。给它整理一下，这时候就把鱼放进去了。这个呢坛子比较小，放一条鱼基本就足够了，不是越多越好。一定要把它完全淹没住啊。轻轻给它按下去。这个时候就是插的时候呢，我们就看着插，就不要把它插淡了。其实这个时候它没有放多少辣椒，但是你放个2天3天它软之后，我们再去添加辣椒，这样的话就整坛泡出辣椒比较多了。现在就把剩余的盐给它倒进去。好，一定要这个水完全把这个辣椒淹没住啊。加完盐之后啊，上面再倒一层高度白酒。好，盖上盖子，稍微给它加点清水，清水的作用是让隔绝空气。盖上盖子之后，给大家说一下怎么保存呢？这个瓶子要放在阴凉的地方，就不要放在太阳底下去晒，这是不对的，很容易坏的。另外一个水你要观察，尤其像夏天的话，就3天这个水自然就干了，你要去添加新的水，同时要检查这个边缘有没有起这种旋旋啊，或者起这种霉菌啊，也给它擦洗掉，把整个坛子啊给它冲洗一下。另外给大家说一下，像这种加了鱼的辣椒，它叫烹调性的鱼辣椒，不能直接拿来吃了，需要二次加热，不同于我们在农村泡的这种辣椒，就是那种普通的泡菜拿出来就可以吃了，这不一样哈。